最大原因还是距离。有泪崩什么之类，就是自己在家里大哭之类的，那是你吧？还是有，我觉得岳阳沟通了，上次也岳阳会走哎，岳阳啊，岳阳现在在哪？是吗？还是视讯？视讯哦，对，哦，原因瑞典真的太远了吗？一个，那你现在会不会不想逛宜家？对，去碧潭对不对？因为之前跟前男友在碧潭约会被拍到，才见光死的。可是我觉得我并没有那种我想象中的感情结束之后撕心裂肺，而不是那样，而是因为他这个距离本来就很明显而易见嘛。对，所以其实你在思考的同时，你们两个也会讨论，但觉得最好的方式可能是就先彼此当朋友，而不要一直担着那个你要承担这个距离。有泪崩什么之类，就是自己在家里大哭之类的。那是你吧？还是有。你的设定都是要换的。不是。是吗？对，是因为我身边的可以认识的异性朋友就比较少。哦。对，当谈之后觉得，哇，要维系，然后你要去揣测他会不会因为距离而拉远拉淡。对，所以我觉得诸多的揣测让我觉得有点压力。所以下一张专辑会有情商的味道吗？免不了应该会加入吧。对，我自己扪心自问，我觉得，我最近心情有很惨吗？没有。对，我真的是觉得好像，平淡开朗了，然后恋情结束的蛮成熟的。对，我觉得算是一个很大的课程，你要学会忍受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何浩晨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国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郭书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一杰。一直觉得处女座跟水瓶座应该蛮不合的。真的吗？对对对，可是我看什么看？快停啊！快啊！